哎，大家好，这是 Shinix，继续为大家带来 Neo 的游戏《康士兵》啊。上期的时候呢，我们也是在这边是探索，是到了一半，是中途是不得不截一下。现在呢，方向可以探索的方向还是蛮多的啊。不过我觉得这个前方呢，一个是有一个隐藏的墙壁可以探索，另外呢，我是觉得好像是没有搞错的话，应该是能解锁另外一条捷径啊，就是好像有一个门也是之前好像是处于一个从就是反锁的状态。这边呢，我是找一找这个路标，在这儿。先做一个标记吧。感觉上我也是很久之前是没有，就是没，休息了一段时间啊，所以是不太清楚，我等于是连贯性可能是不太好吧，这么说。所以说我也是放个路标呢，帮助一下自己。像这边呢是一个墙，是吧？哇，直接是破防了！现在我只是想，我想试一试，就是用刀打的。哇，这么远的攻击范围。感觉上用刀不是特别的安全吧，或者说我是可能是因为没有怎么，啊，就是第一次用刀打，可能是不太熟悉。这边我倒是觉得可能是没有，我是觉得没有其他的人会埋伏我嘛，就直接冲了。说有一个巨人，不太清楚他指的是什么。这样，这边我猜可能是之前我放路标那个地方吧，可能是要是从我现在看着这门，可能是我之前放的路标那个地方，可能是应该是会把我们带到一个相同地方。像这边可能就是为了捡刚才上边的那个一个物品，再加上一些额外的，可能是一些剧情的信息。这样这边接着走呢，又一个这个可以叫雪女的人吗？哇，他那个袖子是能打这么长？比我想象中的要难打些，可能是之前一直在处于一个很封闭的环境，可能是他跑不掉。刚才是他可以跑掉，有点困难。这样这边这儿可以打坏吗？打不坏，哦，可以打坏。我就是，我还说呢，我感觉上这边应该是就是已经是可以离着那个门很近了呀。应该是这边的，是这两个门应该是都已经，这个东西已经是获得了吧？这两个门应该是都已经打开了。这个不能打坏吗？可以打坏。我第一次怎么没有打坏呢？像这边呢是可以直着走，有一个恶鬼，我觉得先这么走吧，感觉上这边一个温泉，还有其他东西吗？地图上是什么标记都没有啊？有没有物品？是没有口袋嘛，跟敌人，但是物品的话是不会标记在地图上的。估计是没有，我就直接是泡一泡吧，正好是血不满，因为好像是有了五个这个50的技能点啊，我们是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可以值得学的呢？矛，现在矛也是比较有意思，我是感觉上可能是找到了矛的一个打法吧。这是一个什么？
这个技能没有什么用啊。这个好像不错，这个技能可能没有什么用，先学一下，它算是一个前置技能。这个是一个中段的一个，可以说是攻击，可以把敌人打趴这个技能。我上段好像是会一个，好像不是这个，上段好像会这么一个技能，感觉上，但是它的消耗可能是太大了。换上中段的话呢，可能会稍微的好使一些。现在怎么说呢，感觉上矛的一些攻击的就是它的段位的切换嘛，感觉上还是蛮重要的。我现在玩到现在也是不是就是可以说是才发现嘛，可以说是有点感觉上其实有点晚啊，但是只能是以后再多多的练了啊。好像不知不觉中获得了一些护石，这叫护石吗？护身符。这个抗水的防御率倒是高一些，但是没有一些我觉得比较核心的技能，觉得就先不用不管它了。这个门怎么感觉这么奇怪呢？这是一个反锁着的门。这是会来到，哦，这是之前粉我们放路标的那个位置，有时候这边等于是绕了一圈就绕回来了。Soul Stone 应该是就是加 Amrita 的一个，相当是一个货币的石头啊，58级。我为什么感觉是有两个敌人啊？先射起来一个，另外一个敌人在哪儿？怎么过来？这肯定有鬼啊！哦，是这么一个玩意儿，但是为什么？为什么刚才那个敌人他不会？就那个，哎呦呦呦！这个紫的东西是什么？这个是密钥加满血的那个。这是加满血的物品啊，好像是满了。我印象中好像是我在这期啊，不是这期，总是在出这个任务之前，在这个任务之前，我应该是有把那边是温泉，像这边应该是没了，等于是我们会回到，等于是最终探索完，应该是还会回到这个类似于是中轴线的这么一个地方。我应该是有印象中是把，
他怎么？啊，没有打到。68级，62级，可能是我的就是这个密钥当时是没有存太多吧，所以导致是并没有足够的，就是并没有存太多，所以是一直就很满，可能是这么一个原因。像这个地方有个小精灵啊，不是小精灵，有一个口袋嘛。这是在上边啊。这个我就有点不清楚是怎么该怎么获得了。这个地方我没有探索到，当时好像是没有探索到。这样应该是，我觉得该探索的东西应该是都已经探索的差不多了。这边呢是我们等于是之前选择没有探索的地方，这边呢，这边好像也没有探索啊。我就先探索这边吧。好吧，50 date， 他的那个阵营名，我以为是 date。他没有耐力了，好像就有耐力了。这个恶魔好像也会出恶魔的脚。我现在一直在想，这些水桶啊，不，这叫什么？水井，有时候你是等于是打一个石头，等于是会把里边的东西给调出来，有时候会不会出来一个敌人呢？我印象中好像是有些，起码有些游戏啊，有时候应该是会出现一些敌人什么的。像这边有点，说实话有点混乱。这个护石我先。这儿先摆一个吧。
也是有很多的，获得了很多的那种，哇，刚才我获得那个叫什么，就是类似于是回城卷轴一样的东西啊，但是呢，我发现也是平常也是很少用。他没有耐力了。敌人的这种恶魔的他的一些 AI 还是不是特别的理解啊？一般我以为是没有耐力，他应该是会放一个那种类似于立场值的东西，尝试把耐力给回起来，结果没有回。看见了一个祭坛，在外边呢，我猜可能是，就是等于是那边是那口井的地方，找一个口袋嘛。哇，感觉上很少有人说中了落下攻击不死的，所有的口袋嘛都已经收集全了。一个捐血的是上升标志的剑，这是55级，啊，好像是比我这个当前的矛的攻击力好像要高吧。一个火属性，一个57级的斧头，58级的，我这个矛呢，55级，感觉差3级没有什么。差3级的话，应该是区别不大，还是去优先这个武器等级吧。但现在是这边呢，是可以把我的，就等于是在这边激活一个额外的神殿。好像还可以升级，哇，10万经验值了，好像只能升1级吧。我现在想要不要升一些这个技巧值加什么的。好像是 key pose 可以加更多，还能加一些武士的技能点，忍术可以加一些。为什么这个技巧能加我的武器的攻击力呢？这个我是没有意识到啊。可以看这个升一点是能加我的，起码我的太刀是加了4，长枪加了2的攻击力，其他武器都是有一些提升，倒是也不差。但是我觉得还是，这边呢是加3的攻击力。可能技巧加的更平均一些，但是我觉得既然这个东西我没有怎么投，就是之前没有投资过，现在再投资可能是有点太晚了，还是把这两个属性提升吧。我现在考虑要不要留一些等级点儿啊。这边是哪儿？这边是，好像是这里，因为是有一个我的道场任务呢，是有一个道场任务，好像有两个道场，一个要10点的忍术，一个要10点的这个阴阳点数，去。好奇怪啊！我猜好像是往那边还有，这地方应该是我们绕了一圈，就等于是现在是绕回来了，应该是没有 miss 什么东西。
但是这边呢，还是最终的前进路线应该还是这里。先把这个人打了吧。哎，这个伤害受的真的是有点不应该啊。但等于是应该是只差这个蝴蝶了。这边呢也是地图上写的是一个前进的正常方向，我猜可能离 BOSS 站应该是不远了。感觉这个地方我们已经花了很长的时间去探索，再加上萤火。就是这个祭坛也是收集的差不多，给了一个 Summoner's Candle， 相当于是我估计可能是觉得到时候我们可能很有可能会死掉，所以是给了这么一个物品。看一下吧，有 Kiona 雪女，她拿的是什么武器？哇！这什么情况？会爆掉吗？好奇怪，刚才我好吧，这个战斗我估计是打不过啊。总之，他的这个攻击模式我不是很适应。哇，这怎么躲啊？好吧，我完全没有能搞懂这个 BOSS 攻击模式。我觉得可能是一个比较难的 boss， 或者说可能是一个比较需要技巧的 boss 吧。目前呢，我就是他的所有攻击，可以说是他出一个我就中一招。这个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不过起码知道了是打雪女，起码知道了他的一些属性什么的，我们可以是先提前做一下准备。火复壶肯定是带上。应该是游戏中没有冰属性，我猜他可能也是一个水属性的东西。这个。但我感觉上可能是战斗可能会比较激烈，所以说这个抗性护符可能也是没有时间去加。
然后环击的话，由于它是长枪武器，所以说可能它的攻击距离应该是比较长。但是我中招主要是中它的法术攻击啊，它的法术攻击我是不太清楚该怎么躲。我想是不是要用这个，要用这个下段，就是去增加回避，可能是躲起来可能会好躲一些。但是我带的也是水的抗水的护符啊。是这么走吗？是这么走吧。说实话血不是很满，但是就这个样子了。这边这一路上还有敌人吗？没有敌人啊，那就还是把血加上吧。我是以为是会有更多敌人，我是想省点血，因为这个 boss 我是觉得肯定是就是肯定会很难打。总之是目前的我是还没有不太清楚他的一个就是手段啊。我的这个阴阳护符是必须在那个祭坛才可以加上吗？那个免费的符，我还是没有学。一个雷一个土，是不是没有学啊？那个加抗性的，好像是没有学啊，那就无所谓了。这样。这个躲的还是不太对啊。哎，我觉得我就不说话了，这个 boss 真的很难打，我现在完全是没有找到一个打法。
我不是非要中他那个抓拿攻击的，我是躲了，但是躲晚了，或者说我是直接躲了他。我在说话，可能是直接躲了他身上去了。好吧，这个 boss 也是真的是很难打。刚才有些攻击，其实现在攻击已经判断出来，但是我感觉这个 boss 就是需要你的躲避时机掐得非常非常准。刚才我真的是一说话就中招，所以说后来我就是只能就是仔细打了。感觉上真的就是一个纯看技巧的 boss， 或者说呢，就是我的这个躲避的习惯还是没有。就是没有找好，所以说他可能是我的躲避的习惯，这个 boss 的攻击节奏正好是比较克我吧，或者说就是boss 克我的攻击节奏，或者说我的一个躲避节奏，也是有可能。不过就这个样子了，比较其实还是挺危险的。我是好像还有一个血，这个血是后来捡的，还是说没？我记得好像是我是没有血了，我记得好像我是没有血了，或者我是不太清楚。要是说还有一个血的话，可能没有刚才那么紧张。我刚才以为是我没有血了，可能是没有血了吧，或者说我完全记错了。应该是没有别的了。这个 boss 呢，我感觉上用什么武器打可能是没有太大的区别。长枪是稍微远一些，攻击距离稍微远一些，但是攻击速度稍微慢一些。这个剑呢，可能是攻击的距离近一些，但是攻击的频率快，所以说感觉上安全度应该是差不多。这 boss 唯一是不太清楚，就是其实我这么想想，真的是好像每次像打黑暗之魂那种一些法术型 boss， 我都是非常的就是打起来很吃亏啊，或者说就是我不太会打这种法术型 boss 吧。他的一些攻击我是不太清楚该防还是该躲，好像他的一些法术攻击躲是需要按照节奏来躲的，可能有时候你躲的节奏不对还是会中招。像我是完全是没有按节奏的，我就是看他攻击打过来了，然后我会按回避键，但有时候可能会中招。我这边是基本上是我摁回避的同时我是直接中招，可能就是我摁的太慢了，或者可能是我反应的速度太慢了吧。不过废话这么多，也就这个 boss 我觉得真的是，总之我这边是没有找到什么技巧，就是看熟练度的一个 boss。裏切り信長様の天下不武の夢が炎に消えた。蛇の男の術で写し世に戻されしも、こぼれるのは嘆きばかり。我が望みはただ信長様と共にあること。
一个乌斯拉黑丘是一个什么碟？我不太乌斯拉，不太清楚啊。应该就是刚才那个雪女的，她那个碟。Seems you have some history with this place. 哎，讲这个任务的结束呢，也算是，啊，就是我们之前打的那个 BOSS 雪女，好像是当那个就是这个叫领主吧，还是叫城主？他的叫Nobunaga，他的等于是他的妻子，等于是之前的我们好像我们 V 链就是我应该没有理解错吧？就好像我们有特异功能嘛，可以看见这些就是这些幽灵之类的这种生物啊。在最早的就是那个结束的时候，好像来了一个阴阳师的，就是一个师傅，好像是那个女子叫福库还是叫什么？就我们最早见的那个阴阳师，好像来了一个他的师傅叫腾凯，他说是，等于是好像看见他是好多当地的一些好像是一些怨灵在缠着他，我们的威廉也是感觉上好像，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这个腾凯这个阴阳师的。头目嘛，感觉上挺可疑的，不过也是这个样子。最后结束的时候是，好像这个雪女是，她说是被一个这个蛇的一个男人给复活了。这是我们的那个反派的那个角色吗？那个 Kelly 还是她的名字？我也是忘记了。不过我们的下一个目标呢是往 Hea 的这个一个山上去走啊，是这边，给一个 Summoner's Candle，其他的一些东西就感觉上没有一些阴阳法师他们一个套装，不能说是套装，总是一些装备。这边呢也是有一个新的狩猎恶魔的一个任务，这是叫。那么其他的呢？这好像是又多出来一个副人，这是56级，这是一个52级，这是62级，可以看等级的相差还是蛮多的。这边的目光任务应该是没有变。我们看一下这期的时间，由于是比较久了，我估计呢还是老样子四点时间呢，我去整理一下装备什么的。下期呢我们清一清这些副任务，然后呢再去推进主线。这期呢也是相当喜欢，我们下期见。